选的宝贝。好，我刚才有看到，就是也有台下的朋友跟着我一起唱，太棒了。如果大家有想听笑话，也是可以跟我说。虽然我的笑话真的是有点冷，然后我的笑话大概都是走一个冷路线。那我来跟大家说一个笑话好了。就是有一天，一对情侣，然后我们就一起骑着马去悬崖边看风景。然后在这么风景优美的环境之下，这位男生就拿出了戒指要跟女主角求婚，他就。拿出戒指之后，下跪问他说：“你愿意嫁给我吗？”然后那个女主角就说：“嫁！”然后就掉下去了。好，大家就是这个是我的冷笑话，就说嫁，然后就掉下去了。是一首大家都蛮知道的一首抒情歌，然后是王心凌她比较早期的一个作品。当你，什么都可
算蛮经典的歌王心凌的《当你》，也谢谢就是刚才有位弟弟，嗨，穿黑色衣服的弟弟，正在吃冰棒的弟弟，谢谢你。哎，是姐弟吗？可爱的姐弟，谢谢你们，谢谢。妹妹穿的裙子好漂亮哦，就是一个很时尚的感觉，撞色拼接的裙子。接下来要唱的歌呢，接下来这首歌它是一首因为我前阵子到香港玩，然后其实我在香港街头，就是路上他们也有街头艺人，然后就有点好奇他们街头艺人会唱些什么歌，结果其实他们也是都是唱台湾的歌很多。哎，就是其实我不管是到大陆去或是到香港去，他们路上所放的有些店家路上会放的歌都是放台湾的歌，尤其他们很红周杰伦，然后还有林俊杰，就我最常听到就是他们两个的歌，在大陆跟香港的商店里面会放的歌，就他们讲。然后香港会比较放的就是邓紫棋，因为邓紫棋是香港人，然后在那边的商店，就每一个地方，其实我到各地去玩，我觉得很特别，是我觉得去观察他们可能的生活文化或者是环境，然后当然会看一些就是当地的一些表演。然后在香港的路上，我就听到了这首歌，就是在香港街头艺人他们就唱了这首，是周杰伦的《告白气球》。
情感歌，来自周杰伦的《告白气球》。好，如果有就是想要趁这个歌或是这个气氛，跟你的身边的人好好的表白一下的话，是不是可以用这首歌曲，很好的选择？嗨，妹妹。嗨，你穿得好可爱。接下来的这首歌，它是一首电影里面的主题曲。然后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就是吉米的一个，它算是他的图画绘本这样。这首歌是那一个是向左走向右走，谢谢你。然后这首歌呢，就是它有翻成电影的版本，然后向左走向右走它的主题曲，来自孙燕姿的遇见。向左走向右走里面的主题曲，而且我觉得这首歌，我还
还记得这首歌是我高中的时候参加吉他社，然后它是我在毕业前的最后一次在校园里面的成果发表唱的一首歌。时间真是岁月匆匆了，转眼就已经应该是四年过去了。是一首很富有我的高中时代的一首歌。来，接下来一首，它算是一首蛮小品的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现在是在等朋友的。然后这首歌它就是在讲，有一天，就是这个歌手是王慧竹，他是国和音乐的新人，他其实也不算新人，他应该进去就是蛮久了。在他写这首歌的时候，他是国和音乐的新人，然后这首歌是他自己的创作。这首歌就在讲他有一次跟他的朋友在咖啡厅约好，然后已经时间到了很久了，他朋友还没有来，他就写下了这首歌，叫做《认真的人就输了》，然后就在讲他等待朋友的故事。所以不知道有没有就是现场大家在等你的朋友的，如果他有迟到的话，就是原谅他，因为认真的人就输了。所以都还在睡着，总被人说自寻烦恼，爱把幽默当作在胡闹，根本没有必要感到多困扰，不过是开开玩笑。别再告诉我什么说到要做到，说我一个人遵守了就好，真的很苦恼，比起别人还要对你微笑，我心里暗想掉头就走掉。认真的人就输了，总是对自己说，但却没有办法不把承诺听进耳朵，相信什么？这样的世界快崩塌了。
你说，但却没有办法不把承诺听进耳朵。究竟还能相信什么？这样的世界快崩塌了，这样的世界快崩塌了，哦哦，这样的世界快崩塌了。谢谢，这来自王慧主播，认真的人就输了。他就是在讲一个，他等待朋友的故事。对，这首歌介绍给大家听。Just fine before I met you. I drink too much and that's an issue, but I'm okay. Hey, you tell your friends it was nice to meet them, but I hope I never see them again. I know it breaks your heart. Moved to the city in a broke down car and 4 years no calls. Now you're looking pretty in a hotel bar and接下来这首歌呢，它原本是一首对唱的歌，然后变成就是独唱的版本。这首歌来自陈奕迅和王菲的《因为爱情》，谢谢你们。为爱
爱情在那个地方，依然还有人在那里游荡，人来人往，给你一张过去的 CD，有时回忆突然忘了，我还在爱着你。谢谢啊，这首来自陈奕迅和王菲的《因为爱情》，他的我资料里面写他是一个电影《将爱》的主题曲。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这部电影，它可能是一个国片吧之类的。That's why I left you, I was insane.Played out Blink-182 song, covered beat to death in Tucson, okay. 接下来这首歌呢，它也是一首我觉得非常适合在这个假日下午大家悠闲听的一首歌。一首轻快的歌曲，来自梁静茹的《小手拉大手》。然后因为最近呢，这首歌是我最近在看一本书，是陈绮贞的《瞬》，瞬间的瞬。然后他有出了一首歌，是有关他自己的创作跟他写这些创作的故事。然后我才知道，原来《小手拉大手》这首歌的词是陈绮贞写的。因为其实每个资料里面都写他是一个 little dance， 就是他是是用英文的笔名还是什么的。然后我是看了他那本书才知道，就是陈绮贞也是在日本玩的时候，然后就写下了这首歌。然后他就是看到，很像是那种神社有在办活动还是怎么样的。然后就看了这些场景，就看到一个爷爷牵了一个可爱的小孩子，他就突然有感而发写出了这首歌。我就觉得太厉害了吧，就是好看到。就是看到这样的场景，他就可以写出就是这么一首脍炙人口的歌，来自梁静茹的《小手拉大手》。还记得那场音乐会的烟火，还记得那个亮亮的深秋，还记得人潮把你推向了我。乐园拥挤的正是时候，一个夜晚坚持不睡的等候，一起泡温泉奢侈的享受。有一次日记里愚蠢的困惑，因为你的微笑幻化成风，你大大的勇敢保护着我，我小小的关怀喋喋不休。感谢我们一起走了又再一次回到冷冷深秋，以你我的手像温柔野兽，把自由交给草原的辽阔。我们小手拉大手，一起郊游，今天别想太多。你是我的梦，像北方的风，吹出暖风暖洋洋的哀愁。小手拉大手，今天加油，向昨天挥挥手。还记得那场音乐会的烟火，还记得那个亮亮的深秋，还记得人潮把你推向了我。游乐园拥挤的正是时候，一个夜晚坚持不睡的等候，一起把温泉奢侈的享受。
这样向前走，我们相手拉大手，一起加油。今天别想太多，你是我的梦，像北方的风，吹着暖风暖洋洋的哀愁。我们相手拉大手，今天加油，向昨天挥挥手。舍不得挥挥手，谢谢来自一首新款的歌，梁静茹的小手拉大手。然后我是最近才知道他是陈绮贞写的词，因为看了那本书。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一种就是因为我个人只要是看到一本很有兴趣的书，我就会很想赶快把它看完，然后出门的时候就会觉得归心似箭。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种觉得，就是如果你看了一个好电影或者是好书的时候，然后你可能看到一半，可是你也必须要就是出门可能处理事情，然后你可能整个心就想说接下来剧情是什么，或者是很想把它看完。然后个人就是这样，我拿到就是那本陈绮贞的书之后，然后我就花了好像一两天的时间，然后我就把它看完了。叫做九份的咖啡店，大家有去过九份吗？在那个一个非常美丽的地方。我记得我印象最深刻是还有一排的灯笼那个地方，然后这首歌是陈绮贞她还没有去过九份前对九份的这个地方的幻想，然后写下了这首歌。只是虽然他说他在书里面说他去到九份之后发现好像跟他想象的不太一样，因为他就是想象的变得优美，就是很幽静，然后大家非常放松的在那里，可是现在有点变得观光的地方。可是他有说到就是他后来又晚上去了一次，发现跟他的想象终于有一点符合了，就可能晚上的时候会比较气氛一点。好，就用这首歌带大家去九份玩一下，来自陈绮贞的九份的咖啡店。
星星，这里的感觉很特别，仰望这片天空，仰望我对你的思念，窗外的星空上你嬉笑不微风徐徐吹来的环境，听了一首歌，来自陈绮贞的《九份的咖啡店》。嗨，谢谢你。嗨，这边。Giving love to the world. We'll be raising our hands.
妹妹刚是去玩具反斗城吗？哦，你挑了一个你喜欢的玩具，是吗？哇，还有一袋玩具。接下来这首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看 Coldplay 来台湾的演唱会？然后因为在他们来台湾办演唱会的同时，我的脸书跟我的 IG 全部都是被大家去听那个 Coldplay 的演唱会洗版。然后我个人就是非常的羡慕。这首歌是Coldplay 必听的一首经典的英文歌 Yellow。
首 Coldplay 必听的一首经典的歌。好，在他们来台湾开演唱会的时候，我不知道带我们去，但是我记得是在桃园的高铁前广场，对不对？大家有去跟着 Coldplay 经典一下。Everybody's on the floor acting crazy, getting loco to the lights out. Music's on, I'm waking up. We stop the fire, then we fuck it up. We're missing something now. We got the love, there's no sleeping now. No sleeping now. Deep in the eyes, turning down. They don't know what they heard. Shopping rush, playing down. Giving love to the world. Hi, 谢谢。接下来的这首歌，它是一首最近暂时休团的一个乐团，是苏打绿。然后苏打绿呢，他们就是前一阵子决定要先暂时的休息，然后等之后有机会，他们才会。就是在推出新的作品这样。这首歌是他们的一首很被为人知的一首歌。小心小心。你的美丽。
天上飞，地上人儿在地上转悠。你若担心你不能飞，你有我的蝴蝶。我若担心我不能飞。苏打绿还比较早期一点的作品这样。